第三个就是共保赔偿额，那我们实际损失28万，那我们看一下呢，我们的那个应该叫做什么，叫做共保条款要求保额是72万乘上它的共保比例70%，所以是54000，然后保险金额是36万，去除54000乘上28万实际损失，所以呢共保赔偿额是20万，所以三个是数字就出来了，第一个保险金额36万，第二个损失28万，第三个共保赔偿额20万，三个最低的就20万，就第二个情况之下保险公司会理赔金额20万，这样看懂吗？好，第三个类似，好，以此类推，好，所以这个是第一种情况，你只有一家公司保险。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呢，另外一种情形是你是多重投保，我保了好几家公司。好，那好几家公司呢，那个保险公司呢，关注你投保越多家公司呢，你可以拿到的保险金额就越多，不会好，所以它一样有这样的一个，每一家保险公司呢都有一样根据这样子。投保金额实际损失，然后共保条款之下的保额，但是如果你多重损失之下呢，你共保赔偿额的计算就比较麻烦一点。好，来看一下，我们就要去计算每个保险公司呢个别应该分摊多少。好，所以呢，你可以看327页给你一个公式哈，一样实际损失去乘上。好，你可以看一下哈。下分子呢是个别公司的保险金额，跟我们共保赔偿额很像。好，然后再来我的分母呢是总保险金额，总保险金额是指你看你投保了几家保险公司全部的保险金额。好，那第二个被乘数呢是我总投保金额，然后去除个别公司共保条款要求的保险金额，就是什么，就是我们的那个326页第一个分组，就是第一个计算是保险事故发生前的公允价值乘上共保比例。好，那其实呢你可以把这两个，如果你看一下这两后面两个那个乘数的话，前面是一个分母是总保险金额，后面是总保险金额，所以把它差，如果是把它分这个消掉的话呢，等于是个别公司保险额去除个别公司共保条款之下的保险金额要求的保险金额。那为什么要分开写？分开写的意思是说一样啊，因为你不能让它的数字是大于一，好，所以最多只是等于一而已。好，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那个示例25，好，来看一下这个例子。这个例子呢就比较好，更好一点，因为除了在它的理赔金额之外，还要谈到会计记录怎么做。好，我们说了这些数字出来呢，只是为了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会计记录。好，所有的事件的发生，我都要反映记录在我的会计上面。好，好，所以看一下呢，他说示例25。大丰公司呢，在1987年6月10号发生了火灾。那这个呢，是1985年初买进来的机器设备呢，已经有半数毁损。那已经知道机器的成本是80万，残值是2万，耐用年限6年，采取直线买提列折旧。火灾前后的公允价值分别是60万跟30万。好，那。这个公司呢分别向甲乙丙三家公司投保，然后呢它的保险金额分别是10万、15万、15万，然后共保比例分别是80、70、70。好，第一个先计算一下个别公司的保险金额，理赔的保险金额。好，所以我们先刚刚那个比较简单示例20，前面的那个例子是只有单一家公司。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多重公司呢的处理方式。一样，我们第一个要先去找出来我们的实际损失。好，那因为三家公司的保险金额各不相同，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实际损失。
就是60万，火灾发生前减掉火灾发生后的公允价值，所以我们实际损失有30万。好，再来我们的保险金额，三家公司分别是10万、15万、15万。好，我们应该先不要加哈。这是三家公司加一比三家公司，那总保险金额，因为待会我们会计算的时候就会用到总保险金额，好，所以呢，总保险金额就是40万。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甲保险公司，他要负担的好金额是多少？那我们说的第一个是他的实际损失，第二个是他的保险金额，第三个是共保赔偿人。但是它是多家公司，所以讲的是28万，实际损失乘上总保险金额是40万，个别公司的保险金额是10万。好，然后呢，总保险公司40万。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它这边是个别公司的，好，看一下啊，它这边它给我们的文字是这边呢，个别公司共保条款。共保条款要求的保险金额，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如果是那个他的这边来讲呢，他的投保那个共保比例是80%，好，所以呢，他的要求共保的共保的要求条款之下的金额是60万的公允价值去乘上80，所以这边是48万。公允价值去乘上共保条款，好，所以是甲公司算出来看一下，这三个，它现在是这个金额，这个金额跟现在算的金额三个选项比较小的，所以是28万乘上除4，然后再乘上40万，除上48万，所以是58333。被哪一个？啊，因为30万，他的总保险金额，实际损失是，对不起写错了，28万是刚刚的嘛，实际损失30万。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那这样子是多少？好，62000。好。所以这个数字比较小，所以他会理赔的是这个金额。好，这是甲。然后在乙公司呢，一样。好，它是30万，因为它的实际损失都一样。好，那保险金额是15万，所以乘上40万分之15万，它要求的是40万分之，这边是60万去乘上它的70%的话，60万是42万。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共保条款之下的赔偿额，30万去除40乘15万，然后再除42乘40，所以它要赔偿金额10万7千。107143。好，这三个数字哪个比较小？还是这个比较小？好，所以这是乙公司要做的赔偿金额。再来是丙公司，跟刚刚一样，好，只把它算完而已。好，跟乙公司是一样的。好，丙公司是跟他一样嘛，哈，因为他好像也共保比例也是70%，所以丙公司算出来也是一样，好，所以也是107143，跟他一样，哈，所以没有问题。好，所以就大丰公司，好，他呢会拿到的保险金额
是107143乘上2加62500，所以是276786。他会拿到的保险的金额全部是这样子。好，那我们接下来要做他的会计处理了。好，我们拿到这个钱之后，我们拿到保险公司的理赔之后，或者我们算出来之后，接下来我们要做的事情。好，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做他7年6月3时候发生这个火灾的账户处理。我们要先算，就像我们处分一样啊，我们要先算说这个资产在7年6月3为止的账面价值有多少。好，所以原始成本80万，然后呢它的残值是2万，可以用几年？用6年，因为我是用没记错。好，80万减掉2万除6，所以我每一年提的折旧费用13万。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这个时候的账面金额有多少。80万，这是差五年年初就买的，所以是差六年到差7年上半年，所以我一共提了13万的2.5，两年半，所以我的累计折旧到这个时候为止应该是这样子，所以13万乘上2.5，好，跟80万来比较，所以我的账面金额是475000，这是我的账面价值。但是账面价值有损失了一半，好，这是第一个你要先知道它损失了一半。好，那我们接下来这些算完之后，接下来我们来做我们的，做完这些计算之后，我们开始做我们的会计记录。好，这边它有没有告诉我其他的条件，它是有预付保险费，好，没有。好，这个例子里头它没有告诉我有预付保险费的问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7年6月30号，第一件事情，我要先把我的折旧费用，先提这半年的折旧费用，一年13万，半年就62500，对吧？好，好像不对，65000啊，好。半年就65000，带累计折旧。我做这一件事情，目的就是要让我得到7年6月30号的账面价值跟累计折旧。我提了这个之后，我才能够得到我的账面价值是475000的这个金额出来。好，那第二个，因为它发生了毁损，毁损了一半。好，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好，基本上呢，这个既然毁损一半的话，我们要把它所有的账面的金额都除以1/2，都把它冲销掉嘛，又毁损的半数。所以呢，我是把累计折旧，好，我的机器也要冲掉一半，机器设备冲掉一半40万，它的累计折旧是325000除以2，所以是162500。那中间的差，就说我的账面金额呢，这是47万5000除以2，就是我的一半嘛，所以我先承认为火灾损失。47万5000的一半是237500，好，
我先把我的账面价值先冲掉，好，那冲掉是火灾损失。那这火灾损失呢，我有没有赔偿？有啊，我刚刚是不是算了？我全部会拿到的赔偿金额是应收赔偿，因为我的火灾损失是可以什么？是可以回收的，就是说呢，是有可以得到赔偿款的应收赔偿。赔偿的金额是276786。这个赔偿是赔偿我什么？赔偿我的火灾损失。276786。但你可以发现这个例子来讲，你的火灾损失最后合并起来会产生是什么？其他收入吧，因为你的贷方大于借方。好，但是呢，你没有因为这样子去产生暴利，所以这个样子的 结果来讲才算合理。也为什么？因为我的火灾损失，如果当时候原来我的折旧费用呢，我把时间拉长一点，我的累计折旧费用就比较小，我的账面金额就比较高了，那我火灾损失的金额就会什么？就会比较大还是比较小？好，就是说你其实这个火灾损失呢，其实也是有点是比较主观式的。为什么？因为火灾损失其实我的资产的账面金额会受到我的累计折旧的方法的影响。我的累计折旧如果是加速折旧法，我的账面金额就会比较小。我的账面金额比较小，我的火灾损失是不是比较小？所以这个意思是说，火灾损失其实它并不是一个非常这个不是一个所谓公允之下去产生的，因为它受到你公司的折旧方法的影响。好，所以这是事例25给大家的一个计算方式。好，好，这样子看懂了吗？好，所以呢，他这边就直接承认，但我说了，最后的结果你的贷方会小于，贷方会大于借方。所以你就会产生或者就是其他收入了。好，就我们在损益表上面就把它列为其他收入。好，这是事例25。好，这是跟保险有关的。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呢，我们待会再把特殊折旧方法看完，第四章就结束。